要我省钱还是要什么，他就跟我说他很喜欢满天星，所以我就跟 Android 说我要很大扎很大扎的一个满天星。这个花呢暂时我送给你，其实我还有其他东西送给你，成功吗？好，你可以做助手。其实我也很紧张啊，我也不懂我要怎么讲。其实他刚刚就说了谢谢我把他完成他所谓他自己的梦想，其实他也给了我不少。我从来没有，我可以这么说啦，我从来没有一个女朋友，我交了几位女朋友，其实没有一个女朋友是支持我做音乐，我从来没有一个人女朋友女人是很支持我的，可以去完成我要完成的梦想。就是我遇到他的时候，他给了我很大的力量，然后我就成了一个乐团叫不逻辑。然后我之前有跟他说过，我说你给我2年到3年的时间，然后我会3年到2年里面我会结婚的。我是比较觉得，但是因为这2-3年里面我需要很多时间去做我要做的东西，就完成我的乐团的专辑啦，然后高雅号的专辑啦，还有陆陆续续来的一些音乐会。然后但是我记得他有一天我在驾车的时候，他跟我说的他跟我说你妈妈说昨天爸爸要我们快快注册。然后这句话我很深刻的。然后他要也不是他不是愿嫁啦，其实是我愿娶我愿娶。然后我想了很久，其实我都很想给一个安心给安迪安哥。然后在今天，其实我想我考虑了很久，在今天我要做这个决定的时候，然后我就找了我的老师了，我的老师谈了很久。我每一天晚上偶尔我们还会被他拆穿，就他 call 我说今晚要不要喝茶，然后他就我要来聚，我要去什么事，然后我们两个人就类似这样的啦。其实我们多多微微我们见面了大概2次吧，然后做了决定后我就找他谈这个东西。今天呢我就准备一个东西要给你的。我妈来不到，然后我会很多video嘛，
谢谢大家。